挑战教会你100个 Vlog 小技巧。今天学习第21个 AI 音效。我们剪辑好的视频如果没有音效，就会显得枯燥，没有网感，就像这样。而这个是加了音效的视频。只要音效加的对，网感立马就翻倍。我们只需要打开剪映，把剪辑好的视频关闭原声，选择音频，接着点击音效，选择 AI 音效，再点击生成音效，等待一丢丢的时间，就会识别我们的画面，匹配上有网感的音效。我只需要选择一个合适的点击使用就可以啦。用剪映的 AI 音效来理解视频画面，匹配的音效会更有网感，也大大节省了我们去找音效的时间。试着用 AI 音效来处理你最近的素材吧。评论区告诉我，你最近的作品播放量是多少呢？